记者陈贤义、陈怡佳综合报道，内政部空勤总队黑鹰直升机2月5日于兰屿执行伤患后送勤务时，起飞后不久坠落兰屿外海，机上6人失踪，搜救超过2个月，今天终于有进展。飞安会稍早证实，下午顺利打捞起部分机体残骸，内部发现2具遗体和黑盒子，将紧速开始探毒作业。空勤编号 NA706 黑鹰直升机是在2月5日深夜前往兰屿执行病患后送时失联坠海，随即6人包括正驾驶康万福、副驾驶唐文燕、机工长陈冠宏、兰屿卫生所护理师蔡一敏、兰屿乡病患张荣明、张妻黄英兰。空勤总队日前委外打捞工作平台今早从高雄出发，第15海巡队也动员2艘海巡艇协助，下午20时在兰屿西南方3海里处，从近1000公尺深海将黑鹰直升机残骸打捞出水，并在机舱内发现2具遗体，身份待台东地检署进一步相验厘清。黑鹰直升机失联后，飞安会立即组成调查小组前往台东协助搜救，但因连日海象恶劣，即便侦测到讯号并定位，始终无法顺利搜救，如今终于成功进行打捞。飞安会证实，经过2个多月搜寻、定位与打捞，直升机主要残骸已于今天下午2点打捞出水，并于残骸内发现2具往生者大体，将由检察官与法医确认身份。出水残骸主要为事故直升机的中段部分，长宽高约2.5x12x12尺。调查小组将紧速拆解飞航记录器进行判读作业。飞安会执行长王兴忠表示，残骸运回岸上后，将运送往松山机场棚场进行拆解、检测等处理作业，希望能从中获得相关讯息。但他说，黑盒子可能有受损，且从水中打捞起，必须先经过烘干，方能进一步解读、下载资料并确认，可能需花费较长时间，时程无法预估。王兴忠也透露，除了已出水的残骸将运回台北调查，打捞工作平台船将持续下水进行打捞作业。